不呛了，平均分一哈吧。鸡腿一人一个。想什么呢？一人一个怎么够？这俩都是我的。从未见过有如此厚颜无耻之人。鸡蛋也是平均分一哈。啥情况？这就给我掉包了，你给我等着，看我怎么收拾你。吃饭呢？哎，吃啥了？多远都一样的。那我选这个。不能走啊！进来。进。就这样，进来。进来，分着吃。你绝对不错，我自己下。天天都想坑我，今天非得好好治治你。拿来吧你！你是你呢？妈真香！哎呀，今天真是太解气了，爽！嗯，你那不是有吗？你没有，我说了。看你懒了。太好喝，太好喝。真是没出息，看谁能笑到最后。嗯，有人。啊，这啥呀？这是啊，大哥，懵了吧？瓜子是不是嗡嗡的？嗯，贱娘们可不像好人呢。开启钓鱼模式。小羊终于上套了，这回我可以放心吃我肉了。老公，吃饭了。吃饭了。嗯。来两个。你选。我选了这个吧，看得见，饱饱。嗯，来。看看你一回会不会后悔。哦，大好人。他还挺高兴。你以为我看不见你？
一辉瞪着看你楚阳香。想耍花样，看你这回怎么藏。提前粉一哈，老公就不会呛了。哇哦，不错呀。天天选个没完，把这都放我碗里多省心。有道理。蚁人一般不愿意，那就一点也别吃了，今天给你好好长长记性。坐坐坐。哎，我的金蛋鹅肉呢？是不是在你那里面？我没见啊，谁知道 你什么东西呢？吃你了吧，你自己想想。这个笨蛋，先让你高兴一回吧。非常非常好吃。嗯，听着有活动，记得多给我炖点啊。啊，妈，今天吃的好饱。好、啊、吃饱了。嗯，吃饱玩一玩。我走啊，抓紧走。你早该走了，我都等不及了。有人懵了吧？脑瓜子懵懵的。嗯，走，老头子又在试乖。放到桌上面了。
好喝点的。咋没有反应呢？这是刚才又给我偷偷换过了。给你来点不一样的。这是咋回事？我刚才看错了吗？哎呦我的妈！好家伙，这招真是太管用了，媳妇儿傻乎乎的真上当了。 OK 爽。上当这么多次，今天终于打了个翻身仗。看这白死了。真是个傻子，你以为我啥都不知道呢？啊，真香。哎呀，这娘们可不像好人呢。是按你说的吧？好啊。嗯。这回终于轮到我了吧？有人。哇！哎呦我的妈！你那梅菜扣肉，我今天吃个老本儿。切！这梅菜，我吃好本儿。嗯，哎，老公，我想吃。自己忽悠去。嗯，那我的。
哎呀呀呀，吃饱了，接着吧。啊，吃饱了。吃饱了。干啥？这个朋友。我的。一会儿。趁媳妇没来，抓紧把肉藏起来。今天必须给你上上一课。干什么？做了个白米饭，给你吃米饭吧，我吃不了。我不吃米饭，我吃不了。吃不了，我吃不了。这也太容易了，这么简单就上当了。看你高兴的样子，以为我没发现你，真是笨的可怜。嗯，抓完手睡觉。烦死了！走远了，我可以放心吃肉了。不把你稳住，那能这么容易就成功呀？太有才了！辛苦了，我叫你他妈的！贱娘们可不像好人呢。得了，班主任啊，珊珊出去天天了，杨老师。好吃吗？嗯。不光好吃，最主要现在价格也太给力了。哦，完了。嗯。吃饱了吗？嗯。吃的真饱。吃了，不用干活吃了。来来来，给你看看啊。啥？当当当当。哎，他是个猪猪吗？啥情况？一个人。哎呦！哎呀，完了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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！啊！哎呀！哎呀呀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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！快来，吃饭了。哎呀，你吃哪个了？我吃河粉，麻麻辣的，吃河粉就好。幸亏你选的是河粉。还是河粉好吃，麻麻辣辣，爽爽滑滑，简直让人欲罢不能啊。太欺负人了，我得想个办法把鸡蛋吃了。嗯，这是咋样了？拿拿拿！我鸡蛋去哪了？肯定被他给偷吃了。无所谓，反正我已经把鸡腿吃了。吃完了，吃完了。我这有大鸡腿。这是这，你吃吧，你吃吧。滚！哇！这鸡腿好香啊，都是我的了，谁也不能和我抢。放不下了，
干脆吃了省心，省得夜长梦多。有道理。既然你这么没出息，就别怪我不客气了。这鸡腿你一点也别想吃，给你八干八净，都是我的。啊！贱娘们可不像好人呢。还在装好人，一会就让你现出原形。抓紧吃吧，吃饱了就没肚子给我抢肉了。我吃完了，虽然你刷碗吗？刷碗。嗯，刷碗。你早该走了，我等的花都谢了。啥情况？有人。把个牛肉藏起来，未遭一哈先唱。又在搞事情。我要迷惑一哈你。吃饭喽。我记得还有菜哟，你拿过来。哦，二黄这样的吗？怎么是小肠呢？难道我刚才看错了？哎呦，我怎么渴？端点水去，端点水。看你今天能不能换明白。想让你得意一哈，酸配水饺，我的最爱。哦、哎呦我的妈！啥情况？我想你不留一点啊？留不留？我自己还不留。
烦死了、啊、这家伙是独食的毛病又犯了瞪着瞧你吃烧饭，我吃糖饭。啥情况？这是又藏啥好东西了？切，偏不偏一会就知道了。还真有东西，拿来吧你。你都饿了？好吃饭，好吃饭。开玩笑，有肉串，谁还吃你水饺？有道理。等你吃完我再吃。那你尝尝，从未见过有如此厚颜无耻之人。啊，真香！哎呀，拉粑酸配睡觉真是太好吃了，酸酸脆脆甜甜的，酸脆可口，清爽解腻。太好吃了啦！哎呀妈呀，搁这盆都闻见又香了，舒服。不错，送你啊！吃就吃，看你也吃够饱了。喂，什么情况？有人！哎呦我的妈！什么玩意儿？这娘们儿又在搞些啥？咋不像干好事的样子呢？今天不玩套路，好好吃饭。我少吃点，多的留给老公吃吧，赠的他吃不饱。哎呦，不错哦。盖上保温，一会凉了就不好吃了。有道理。搞什么飞机？直接都给我多好，自己咋还留两个？都是我的了，你一个也别想吃。我从未见过有如此厚颜无耻之人。啊，这咋先吃上了？那还没弄完呢。啊，真香！哎呀。吃的真舒服，抓紧吃。你对我可真好啊，一点也不给我剩下。哎，我选这个，我选这个。哎呀，都一样啊。哎呦，我还就选这个。都一样的。你一会儿再吃。我吃完再吃啊。可不能让你先吃，一会儿你该反悔了。哎，这什么？哦，哎，都有的。你有个六啊，你那早就空空如也。嗯，咱俩还是上。嗯，你就嘚瑟吧，
吃独食，看你一会后不后悔。哎，你自个儿再冲一杯呗。嗯，冲你点。真是烂到家了。对你这软糯香甜，真好喝啊！太棒了。好喝。好喝。大奶，我们喝的比你们刚才的非常好喝。舒服，吃完了。啊，你可以吃了。好吧，没打开的。来来来，当。这啥呀？这是？他妈的大手机。开饭了。行。老师，你肯定要闯祸的。有人。